老板，哎，年轻人要来看吉他啦？好那一把，那一把啊？那把是琵琶，不是吉他。我是说旁边那一把。旁边那一把很贵的。你可不可以自然一点？如果你想要变成一个 rocker， 你就必须要先有一把 guitar。刷和弦的时候尽量不用 pick， 看起来样子会比较随性。就算你唱错了，大家会以为你是故意。哒哒哒哒，你是不是感觉到了我的和弦？它重复着，又不错，代表你耳朵没有聋。Blues 就是在重复这几个和弦，摇滚的节奏在右手，灵魂在左手，心就是宇宙，我弹的叫自由。听我的 blues， 要学会尖叫，比一个 peace 是为了拍照，丢一块 ice， 叫他不要吵。摇滚不是为了倒霉。梦想，当然美丽太强，被别人爱上，我没办法。断了，没关系，再买一把吉他。没有钱就借别人的吧，怎么会有人喜欢摔吉他？有种你就摔最贵的吉他。你要好好珍惜它，它才会对你说话。手在那如果脚有点咸，再加点无人道就太完美了。举起你的单手给它个蹦，千万别在这时放个鞭炮。哦，美女在哪里？就要看到那你一定以为我接下来要唱副歌。哦，还没，不急，我先教你弹。再上一个，再上一个，最后退一个。听我的 blues， 要学会尖叫，比一个 peace 是为了拍照，丢一块 ice， 叫他不要吵。摇滚不是为了倒霉，是为了梦想。当然美丽太强，被别人爱上，我没办法。再来一次。如果你加几个音，就变乡村风味，大家听久了都会很想喝牛奶。牛仔根本没有空放进去牛奶，不过不要笨到自己怕自己牛奶，因为临时要在路边再带一头牛真的很难。听我的 blues， 要学会尖叫。